啊，现在开始突破机操作演习，先把门的四个小手柄打开，最后打开大手柄右边的，这样相对比较安全。因为大手柄它要打开一定的气力才搬得开，如果里面有气压的话，可以确保这个门不会打开。它起到限位作用，对，这样搬开，之后把电源线拿出来，里面有块不锈钢钢板，是为了客户在使用过程中方便放产品的。如果你产量比较大，那不锈钢板可以不用，把产品全部装满。苹果手机屏的话，一次可以装200个以上。把产品放进去，关好门，锁好。锁门的时候要先锁大手柄，这样能帮助四个小手柄对位。锁门用的比较更放心。更方便，更快。锁上以后呢，刚开启锁的手把重新要锁一遍，继续重复一遍，因为后面锁的手把会影响。前面锁的手把的松紧度，所以再加固一下，不用很大力，一般在5公斤左右的力就够了。要把它锁紧，OK。现在插上电源，插上气管。空调器几款？插进去，拉一下，再插一下，这样确保它自动卡位卡到位，既稳固又不漏气。这个是空气净化器，也叫过滤器，它会把水分过滤掉。第一个。大玻璃瓶就是过滤水分的，如果有水分，它就从下方排出。它确保进到突破机里面的空气是干净的、干燥的。右边这个小过滤器是加油、加比例的，在过突破机这里是用不到的。所以不用理它，也不用去调动它。好，现在调突破时间，先把阀门打开，气阀门打开，调突破时间。突破时间一般是10分钟到20分钟之间。在我们演示呢，为了节约时间，就调2分钟。M 就是分钟，2分钟读数就是02 M 00，10分钟的话就是10 M 00，20分钟就是20 M 00。所以现在02 M 就是2分钟调好了，注意选择开关打在自动那里，OK，自动那里进去。之后呢，把时间继电器的盖子盖上。现在开机，开机自动进去，加热开关打进去，压力不断上升。
调节压力是在过滤器的上方沿道调节。沿道拉起就可以调节压力加减，往右转就是加压力，往左转就是减压力。这除泡机一般的压力就在5到6公斤，这调好以后把旋钮按进去，要稳定在那个压力上，以后就不用再去调它了。压力调好了，再调温度，长按 SET 啊，直到设定温度的绿色字闪烁，现在可调，往上调或者往下调，调到你所要的温度，一般50度到60度，再调50度，调好了再按一下 SET， 好 ，OK， 设计成功。在温度、气压跟时间都调好了，现在就已经进入除泡，自动除泡了。除泡时间到了以后呢，它会自动排气，排气完了才能打开关盖，有压力千万不能打开，所以每次使用之前一定要看一下压力表是不是在您那里。现在排气时间到了，自动排气，压力表不断往下降，也听得到排气的声音，所以一定要压力表归零之后，而且听不到排气声音，说明气压才放完了。现在确认气压放完了，关机，打开气管，先打开小手柄，最好打开大手柄，每次都是这样操作。OK， 把产品拿出，除泡完成，放上新的产品，把门关好，先锁大手柄，再锁小手柄。一个一个锁好，全部锁好以后，所有手把要再扭一次，因为前面先锁的手把会变松，因为后面的手把影响到它，再一次锁紧 ，OK， 锁好了。现在就是等于第二次使用，只要打开电源，除泡过程自动完成，其他设计全部设计好了，一次性设计好以后使用就不用再设计了。除泡完成以后把电源关掉，重新放上产品，把关盖锁好。
每次除包这样重复就可以了，操作简单方便，谢谢。